大家好，这里是基食品，我是啊，主好持的，人就是吉开始瑟，吧。我搭档是般若。今天是2020年的12月26日啊。我们首先会跟大家解读一些热点新闻，然后会解读一下般若写的一篇文章啊。最后我们重点来解读一下这个彭斯会不会给那个川普从背后捅刀子啊，以及这个川普总统会如何破局啊。好的，我们首先呢，跟大家分享一条这个 GNews 啊，也是一条那个推特上的个西行小宝啊，他发了好几个推，然后我总结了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啊。这个西行小宝在推特上说呢，这个美国时间这个圣诞节的清晨啊，在那个田纳西州呢发生了一个大爆炸啊，导致美国这个 AT&T 移动服务啊，包括部分地区的这个911的紧急电话一度中断了。西行小宝推测说呢，这可能是这个影子政府啊搞的一个战前的一次通讯中断的一个测试啊。下一次呢，很可能就是一个波及全国范围的一个这样的爆炸，以及这个通讯的一个阻断啊。那么呢，这个在这个田纳西州被炸掉的这个 AT&T 大楼啊，还是有一点特别啊。这个所有者呢是那个塞瑞巴斯的一个资本啊，那个多米尼诺的那个投票系统的拥有者呢，就是前这个塞瑞巴斯的一个高管啊。看起来呢，这个多米诺的这个贼窝呢要被揭开了啊，因为里面有各种势力啊，包括这个中共啊、委内瑞拉以及索罗斯，还有这个民主党的各种大佬啊，以及这个各种肮脏的这个黑暗的反川反美的势力啊，都凑齐了啊。这个也许也是一个这样的销赃的这么一个过程啊。那么西行小宝呢，在下面的推特接着说呢，这个爆炸是绝对是有猫腻的，因为在这个爆炸发生之前呢，这个好莱坞的一个著名的歌星啊，泰勒，斯维夫特居然在昨天晚上发了一个推，那个推特说你们中的一些人啊，看样子不错，所以圣诞节不要去那个纳什维尔啊。那么这个推特呢，这个泰勒。稍后删除了这个推特，但是呢，这个有的战友已经把这个屏幕给截图了啊，所以说这个也没办法解释为什么这个歌星他会知道这个，田纳西州会发生这么一个爆炸案啊，而且还知道一个具体的地址啊。那么西行小宝在接下来的推特里说呢，这个川普总统呢，想使用这个全国的一个无线广播系统啊，来通知这个美国人关于这个影子政府的一个腐败的，这个揭露啊，所以说这个影子政府呢，把位于这个纳什维尔的这个 AT&T 的一个电话的无线中心给炸掉了啊。那这个也是说得通的，因为我们也知道这个主流媒体已经把这个，已经被这些黑暗势力全部给控制了啊。那么使用这个无线电广播系统来这个揭露真相啊，也是一条可行的一个办法啊。那么现在这个黑暗势力把这个 AT&T 的无线电话中心给炸掉了，接下来的下一步行动，我们可能会猜测到一个更大、更广范围的一个这样的通讯的一个破坏啊。西行小宝说呢，这个，关于这个今天在那个纳什维尔爆炸案和这个迈阿密的一个枪击案啊，预示着这个敌对的势力可能已经开始制造一个这样的内战的一个恐慌了。当然，这也是他们即将被拿下的一个前奏啊，可能就是一个这样的垂死的一个挣扎啊。好的，我们先请般若来解读一下这条新闻。啊，好的，吉塞尔。那我们看到那个这次爆炸的时间点是什么？是过圣诞节的时候，对吧？在这么一个时间点，那个引发出一起这样子的一个爆炸事件，不论它的那个目的之所在，不论是出自于何人之手，或者是某一个组织之手，本来这条新闻它就必然会吸引大量的眼球和关注，因为它的时间点非常非常的特殊，这是其一。然后其二呢，它的爆炸地点刚才也说了，那个是 AT&T 电话公司的这么一个总部啊，它的那个这个它总部的持有人，然后还和那个之前多米尼我们报道过的多米尼系统的这么一个系统，就是有过牵扯，有过瓜葛在里边。那我们就可以由此的合理做出推测，
为什么他们要选择这么一个就是炸掉美国的这么一个像就是电话通讯系统这么一样的一个存在啊？然后还有就是说，他们那个里边和多米尼系统这样子的牵涉甚深的这么一些人，然后为什么要做出这样子的一个疯狂的举动？那就正如你那个吉赛尔你刚才所分析的这样子啊，那我们能看到有可能是几种情况啊。第一种是那个川普总统想要通过这就是那个广播或者是那个全国的一个电视电话。然后这么来对民众做一个告知啊，就是说在电那个讲话中，在广播中，在电视中，然后揭露出那个民主党，然后是怎么样就是说搅乱那个就是欺诈这次美国大选的，然后那个背后的 CCP 背后的那个美国的 Deep State。这么一些势力是如何在牵扯介入到其中的？可能要对其进行一些揭露，那么就事先就把那个把川普总统的这么一个计划给他打乱，就是其一。那么即使那个还有一个事儿啊，就是在炸了这个东西以后呢，对于就是Deep State，然后那个就是说这么一帮人这么干了以后呢，他们想那个，而且在爆炸中他们就是没有上。好像是没有人员伤亡的这么一个样子啊，那就这样子来看，他们就是这个爆炸的目的和意义何在呢？那我就想到了，可能是对川普总统进行的一种警告，就是说，如果你敢那个在公众面前那个对这些，罪行啊，对这些欺诈性选举的那个，甚至更深层次的一些阴暗事件。那个进行揭露的话，那么就是可能爆炸就不仅止于此了，有可能就是美国多点多地，然后重要的一些那个设施，甚至那个像当年911那样子的一些悲剧、历史惨剧会那个重演啊。我觉得就是由这个爆炸就能想象到，就是说它背后的 deep state 那个势力已经疯狂到了一个什么样的地步。就是说，那个兔子急了都会咬人，狗急了会跳墙。他们现在已经是在狗急跳墙了，想尽一切办法，用尽一切可能性来保证自己的那个罪行不被公诸于众。那我们都知道啊，就是说，川普总统是在美国历史上啊，这次大选当中，川普总统是在美国历届大选当中获得选民支持的人数最多的一个总统，对吧？那由此就能看到，川普总统在那个美国民众的心中，绝对是就是总统的不二人选，他绝对是可以代表那个美利坚共和国成为下一任那个成为下一任总统的，这是在那个美国老百姓当中的川普总统的有这么样的一个威望和声望啊，那个通过他之前4年的努力，对吧？就是积累积淀下来的这么一种那个民意吧。那个川普总统是获有广泛的民意，但是他欠缺的地方是在哪？他欠缺的地方恰恰是在对于那个舆论的控制，他没有任何舆论的支持。那么就是在这些事件爆发出来以后啊，我们就可以看到，掌握舆论的人，那个掌握左派媒体，掌握 deep 就是掌握那个 deep state 的这些人，他就可以利用就是这种博人眼球的方式啊，去那个造成。川普总统民意的下跌，去打击、去毁坏川普总统的一种形象，就是对川普总统接下来的施政、接下来的那个所要对欺诈性的大选进行的一些手段，而进行啊、而对他进行的一些那个用这样子的事情啊，对他进行威胁，就是说，如果你敢那个的话啊，敢揭露的话，那么就是大不了鱼死网破。就是造成这么一种结局。那么最后来说，那个现在川普总统作为美国第四，还是作为美国第45任总统的话，那么就是任何民众、任何美国社会的那个发生的这些爆炸、发生的这些人为所制造出来的恐怖灾难、恐怖的人道主义灾难啊，都将会归咎到川普总统的头上。那么，这是绝对是主流媒体那个还会进行这么一波的渲染啊，一波的这么就是那个推波助澜的，本来是个一，然后愣生给那个让主流媒体给他吹成1万，
就是那个我们要看到的，因为川普总统的短板恰恰是在于那个就是那个主流媒体的控制上边，他没有任何的控制权。那么就是在这个这在爆炸之后，那我相信就是说，如果就是我们假设之前川普总统是要进行一个这么一个全国通电啊，全国的这么一个广播，那么爆炸之后也会由此事件给川普总统就是带上了一个就是说必须要去考量的这么一个。这么一个事实和事件吧。好的，Giselle。好的，谢谢分享啊。对，我非常赞同你之前分析的，也许就这第一个是一个警告啊。他首先将那个人员给清空，然后不造成这个人员的伤亡，然后借以这个恐吓啊，就是下一次可能就是有这个人员的一个伤亡了啊。啊，对，但是我相信这个其实。那个美国的内战早就已经爆发了啊，虽然这个川普总统没有宣布，但是这个内战造成的那种，暴乱啊，人员和那个财产的那个伤亡和那个损失都已经形成了一个战争的一个事实啊。你看现在美国几十万人死于这个病毒啊，然后经济衰退到1930年代甚至比1930年代还要糟糕，然后那么多的一个这样的大规模的一个这个颠覆一个政权的一个这样的犯罪的行为正在发生中啊，所以说美国的内战早就已经爆发了。那么我相信呢，这个局面呢，应该不会失控，因为这个军队还是掌握在这个川普的手里啊。那美国有那么多的高科技的力量啊，这些犯罪集团他要是搞那种大规模的这种像那个人肉炸弹啊，或者是那个911恐怖袭击那种的那个，可能就是不太可能会实现啊。我觉得呢，这个局对。面呢，目前还是一个可以控制的这么一个形势啊。那当然了，这个还是1月6号是一个会是一个最关键的一个转折点啊。我们稍微晚一点回来解读一下啊。那我们下面来解读一下那个川啊，不是川普，每次把般若说成川普啊。我们来解读一下这个般若的今天写的一个文章啊。般若今天写了一个文章，它的标题是"美国副总统是吉祥物还是一个影子政府的督军？"啊，督军啊，就是一个监督那个总统的啊，那个般若在文章里说，这个美国副总统呢是这个美国联邦政府啊行政分支中呢位阶第二高的一个这样官员啊，仅次于美国总统啊。同时，他在美国总统的一个继任的顺序中是排列第一的啊。同时，这个副总统也是以这个参议院议长的身份呢，参与这个联邦立法机构的一个运作啊。副总统以此身份呢，主持这个参议院的一个相关会议。这个美国副总统呢，与美国总统呢，一同是通过这个间接选举产生的啊。他们就是都是由这个美国人民选举的这个选举人团进行一个投票产生，然后任期都是4年啊，这是一个背景。那么美国副总统的这一政府，它虽然是一个第二高的职位啊，听起来高大上呢，可是实际上呢，几乎没有什么实际的一个行政的权力啊。就是在美剧这个《纸牌屋》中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把这个美剧将这个副总统比作了一个吉祥物啊。但是呢，这个美国副总统呢，他是一个总统的第一的顺位继承人啊，所以说他的职位还是挺关键的，因为一旦这个总统他在那个任期内死亡或者辞职或者被撤职的话呢，那么副总统就会立刻继任啊，所以说呢，副总统呢经常被指呢与这个总统只有一个心跳的距离啊，那么，在美国历史上呢，共有9位副总统啊接任了这个总统的职务啊。我们可以看到了，这个美国建国至今呢，一共有这个45任的总统啊。那么，副总统上位成为总统的这个概率呢，高达1/5啊。所以说，你看这个美国大选今天的这个乱局啊，我们更加不能忽视这个副总统的那个存在啊。
那啊，Ben Rhodes 在文章里分析呢，这个影子政府啊，对这个美国的操控呢，其实已经由来已久啊。而之前呢，这个 Ben Rhodes 也在那个我们这个节目中呢，有过很多这样的讲述啊。那彭斯副总统呢，本来可以在这个12月23日啊，他可以否定那些摇摆州的那个选票嘛，啊，直到这些州的那个立法机构能够证明他们这个选票的合法性，啊，但是这个。彭斯没有利用这个特权啊，也什么也没有做，那么就等于白白丧失了这个非常好的一个帮助一个川普的机会啊。那么，班若呢，他在这篇文章里啊，分析了就是两次这个就是说林肯与肯尼迪被刺杀的一个这样的共同的原因啊，我来跟大家稍微的讲述一下啊，这个1865年，这个林肯总统被刺杀后呢，副总统安德鲁和约翰逊继任成为这个总统啊，直接导致这个林肯总统被刺杀的这个原因在于呢，林肯总统呢当时的他的威望已经达到了一个这样的巅峰值啊，甚至可以比肩这个华盛顿。那么林肯政府呢，他试图将这个货币的发行权从这个美联储的手中夺过来啊，并且这个林肯政府已经发行了以国家为主导的绿币啊。但是这场以美国政府和私人银行的这个美联储的货币发行战争呢，最终以林肯总统被刺杀而结束啊。那么这个约翰逊继任总统呢，之后呢，这个绿币呢也就不了了之了啊。所以说，这个导致林肯被刺杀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他跟这个美联储争这个货币的发行权啊。那么1963年的这个约翰肯尼迪遇刺呢，同样也是一个差不多的原因啊。当时是一个林登约翰逊继任哈，两个都是约翰逊啊，这个继任成为一个美国总统啊。这个约翰肯尼迪呢，在其短暂的这个3年的总统生涯中呢，为美国做出了一个巨大的贡献啊，被大多数美国人视为一个历史上最伟大的总统之一啊，因为他当时试图废除这个联邦储蓄委员会，以及这个猪湾入侵、古巴导弹危机、柏林墙的建立啊、太空竞赛、越南战争以及这个美国民权运动啊，大家可以去查一下这些资料啊。由于这个肯尼迪总统呢，他在这个古巴危机的这个期间呢，一直都是应对沉着，以及他在那个苏联人进入这个宇宙后呢，就是全力支持这个太空竞赛啊，所以他此后的这些决策方向呢，就是为引领这个 NASA 呀成功达成这个阿波罗的一个登月计划呀，就是决定了一个这样的计划的实施啊，那美国人也收获了大量的这种高科技的优势啊，那么。肯尼迪总统呢，他继这个林肯总统之后呢，又一次试图从这个美联储的手中啊，收回这个货币的发行权啊，这也就是肯尼迪总统被刺杀的原因啊。那我们也知道了，这两位总统都是因为跟这个美联储争那个货币发行权而导致的一个这样的被刺杀啊。那还是同样的一个配方啊。这个副总统呢，林登·约翰逊啊，继任后呢，对这个货币的发行权呢，再也不提了啊，并且扩大了这个越南战争的一个规模啊，从而导致这个美国被拖入一个战争的泥沼啊，就是耗资非常的巨大。那么从这两个片段中呢，我们可以看到以下几点啊，第一点呢，就是林肯和肯尼迪呢，他们都是这个美国历史上非常伟大的总统啊，这个社会的威望都非常高。那么呢，第二点呢，就是说导致他们被刺杀的一个直接原因就是呢，他们和这个美联储呢争夺这个货币发行权。那么第三点就是呢，他们的副总统在继任后呢都不敢再挑战这个影子政府啊。那么第四点呢，就是我们呢就不能排除这个副总统啊就是。这个总统在选举的初期就被美国的这些影子政府安插在一个政府中的一个这样的可能性啊，就是准备随时接替这个总统的啊。那么说回到这个彭斯副总统啊，从这个2016年至今呢，我们看不到这个彭斯他在任期内啊有非常突出的作为啊。这个彭斯呢就像一个好好先生一样，反正谁都不得罪啊。所以对于彭斯副总统呢，这个班若呢，他有5个疑问啊。第一点疑问就是这个，川普总统他被所谓的这个通俄门调查了3年啊，到最后是其实啥也没有查出来，这个调查最后也是不了了之了。那么作为一个副总统的彭斯，他当时有没有为总统做什么呢？
那么第二点就是说，这个川普总统啊，他被连续不断的发起弹劾啊，弹劾，这个彭斯又做了什么呢？那么第三点就是说，他彭斯他是作为他在1月份他就是作为一个这样的白宫冠状病毒工作组的一个主席啊，他为这个防控这个疫情又做了什么呢？那么第四点啊，就是因为这个彭斯他在疫情方面不作为啊，就是导致这个美国死亡人数高达几十万，所以所有的这个舆论呢都在指责这个川普总统。那么面对这种情况，彭斯他又做了什么呢？那么第五点就是，这个川普总统他在这个2020年大选中，他遭遇到这个美国历史上啊一个最大的选举欺诈案啊。那面对这种局面，我们也没有看到彭斯有什么非常这个激烈的这个明显的一个这样的表态啊。是的，他真的是什么都没有做啊。那所以由此种种呢，这个班若他推测，这个彭斯副总统啊，很有可能就是这个美国的这些影子政府啊，安插在这个川普总统身边的一颗棋子啊，随时准备接替这个川普总统的。所以说，想到这个彭斯作为这个，他作为一个白宫的这个冠状病毒的一个工作组的主席哈，然后大家再联想起啊，这个川普总统他感染病毒啊，他的夫人和儿子都感染了这个冠状病毒啊，真的是不寒而栗啊！仿佛呢又看到了这个林肯总统啊与肯尼迪总统在与这个影子政府的这个较量中遭遇的不测啊，只不过是。前两位总统是死于这个武器啊，后面这个川普总统他遭遇的是一个生化武器的这么袭击啊。那么这个此前也有这个媒体报道称啊，这个彭斯将在明年的1月6日啊正式确认这个拜登当选后呢，他会立刻这个出访海外啊。然后，彭斯将会在这个美国的国会啊宣布一个这样的大选的结果啊，到这个1月20日这个。拜登就职典礼之类，之间的这个一周内呢，访问这个巴林、以色列和这个波兰啊，可能还会在这几个国家里停留一段时间啊。那么这个报道也介绍称呢，这个彭斯他在出访的这个同日啊，美国国会呢将召开这个联席会议啊，正式清点这个选举人票啊。那么根据这个联邦的法律呢，这个副总统呢兼这个参议院的议长啊，这个彭斯呢就会宣布一个获胜者。那么明年这个1月6日啊，那彭斯究竟会宣布谁会赢得这个美国大选呢？所以，班若在这里这个大胆的猜测，这个也许就是一个乔拜登啊。那其实这个维基百科呢，已经迫不及待的把这个乔拜登的一个名字啊写到了这个第46任的那么这个位置啊，大家可以去查一下呀。但是呢，我们也是啊，丝毫不怀疑啊，这个川普总统会在1月20日宣布就职啊，就是宣誓成为一个美国的第46届总统啊。那么我们请这个般若接着来给我们点评一下。好的，谢谢般若的分享。好的，谢谢 Giselle。那个我们就看到啊，就是说之前那个我在文章里边提到的，就是为什么会去提到就是被刺杀的林肯总统还有肯尼迪总统呢？因为他们都有一个非常共同的点啊，都是在挑战一个影子政府的这么一个存在，而且他们的社会威望都是极高的啊。你就这就以着这两点来看，那么我们回到今天的川普总统来看啊。第一，川普总统可以说今天所能达到的民意啊，民意的沸腾点已经是高于了那谁肯尼迪，然后还有那个林肯总统这样子的一种存在。因为在这次那个选举当中，我们就看到7400万人投了川普，那是在美国历史上绝无仅有的。他的民意，他的威望已经高于了，就是说前任的肯尼迪，前任的林肯，对吧？这是第一个存在。然后第二个存在呢，就是在川普总统那个2016年上任之初的时候，他就对影子政府、对真正控制这个国家的那些势力、真正的这个国家的背后的沼泽泥潭，提出过了质疑和批评。在2016年上任之初的时候啊，这网上都有一些相关的视频，大家可以去找着看一下。川普总统在上任伊始就对他们进行过批评。然后这么一路走来啊，那个我们看到川普总统可以说就是说历尽艰辛、披荆斩棘、筚路蓝缕啊，好不容易走到了今天。他这4年，这事儿真不是人干的。
就是说，在美国历届就是总统的历史上啊，那个一首先第一，没有几任总统遭受过那个弹劾，对吧？然后第二，没有几个总统敢于去就是挑战影子政府。然后第三，没有几个就是说美国总统说什么就做什么，就是说到做到的都没有。就是说，一般对于美国总统来说啊，他们都是就是选举的时候吹一通牛，是吧？然后那个上任以后呢，就啥都不管，那个还是前任的政策呢，怎么样的都进行一个大的延续，然后自己到就是当总统的本人啊，倒是赚的个盆满钵满，到处淘那个淘金，到处捞金的这么一个状态啊。但是只有我们就是看到川普总统他上来以后，真真正正的他是在那个为美国老百姓啊，在为美国社会真正的在做实事，包括就是在修边境墙呢，对吧？在做那个做一系列的免税和减税呢，然后让那个大多啊、呃、更多的啊、呃、更多的啊、呃、公司更多的就业岗位回到美国。川普总统一直在不遗余力的推动美国的整个的经济复苏，然后这也是他竞选之初的口号，Make America Great Again，让美国变得更再次伟大嘛。他一直在践行，就是说这4年来，他一直在践行着他的誓言啊，那个竞选的誓言，那是非常不容易的。那我们看到的就是，在这4年过程当中，又是弹劾，又是通俄门很滑稽的搞了3年，到最后屁都没查出来，对吧？上那个前半个月，就是说还有人就是说又把之前的通俄门又翻那个在法官那儿又给他翻出来说事儿，就是真的这些人太无耻了，而且。本来就是作为那个副总统的彭斯啊，这里说回彭斯，绝对是可以在历次川普总统所遭受就是说不公正的指责、不公正的待遇，被那个主流媒体来回的，就是说，来回的就是批判、来回的那个抨击的时候，作为副总统的彭斯，一定是有能力站出来为川普总统说一两句良心话的。说一两句那个，就是至少可以是给川普总统点个赞。但是他那个这4年来哈，那个我们看到的一个现实的状况是什么？我们看到的一个现实的状况就是真的，他彭斯他什么都没有做，他就是在那个比如说通俄门啊，就是在就是调查的结束的阶段，彭斯就站出来了啊，就是那个为了国家利益，为了什么样的那个不要再调查了。但是这句话就是在站出来他表态的时候，基本上都是那个调查接近尾声，就是什么都没有的时候，那个他就出来做这么一个好好先生啊。然后这次大选当中，本来他是可以在12月23号，也就是前三天啊，3天前他是可以做出这么一个表态的。那个五个州的就是欺诈选举嘛，对吧？就是亚利桑那，然后那个 Georgia，宾夕法尼亚，然后还有谁？那个威斯康星，还有个记不得了。那个密歇这根五个州，是。这五个州，哦，对对，密歇根，哎，对对对，这五个州的话，那个做出一个这么，就是说，对他们的选举人团的票提出质疑，不让他们去，就是不计他们的票，因为之前的节目我们已经就是那个说过了嘛，也已经探讨过这事儿。真正的就是说，选举人团的票是要递交国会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一个机构去递交？是由他的州立法机构，他本州的立法机构去进行一个这么样的提交的。但是我们看到这五个州就非常的滑稽，对吧？那个老早他就州长呢、州务卿呢就跳出来说，哎，那个拜登赢了，给拜登点赞啊。就是这么一个表态，但是这是完全是不符合法律程序的。那么，在维护宪法，就是维护宪法的权威，还有就是各州维护美国各州的这么一个宪那个法律的权威的这么一个节点上啊，12月23号，彭斯他就真的是什么都没有做，他就让好像那天就什么都没有发生。就这么就过去了啊！那个先给大家做一个那个前情铺垫，到后边我会给大家那个结合历史再说一下今天的这个美国副总统的这么一个现状，到底是为什么？那个彭斯他首先第一是没有做啊，什么都没有做，然后那个我们还看到是什么？就是12月18号啊，12月18号的时候，彭斯就是说夫妻俩啊，那个就是一起在电视镜头前面。那个接种了就是新冠疫苗，对吧？我们大家都看到一些相关的报道了。那天
就是说还有12月18号的时候，那个是什么样的？就是啊，12月18号是什么样的一个日子呢？那我们也看到，就是说，作为众议院的议长的那个谁，那个南希·佩洛西啊，南希·佩洛西也是和彭斯在同一天，这么就是，两院的议长都是同一天接种的疫苗。那我就感觉这事儿他有点蹊跷了，在当时。然后到选举人团，他再进一步的不确定。其实彭斯的这个不确定、不作为的行为，就已经是违反了美国宪法赋予的副总统的这么一个权利。他其那个说轻一点呢，那个是作为啊，就是不作为嘛。说重一点，那就是他就是真实的是违宪了，因为明知道就是那五个州他是有啊大选欺诈行为，但是他还不有所作为，他就是对宪法不负责，对他的副总统的这个对宪法赋予他的这个副总统的职权而不负责，那就是一个根本上的违宪的行为。好了，那么我们回溯到那个刚才那个为什么要去探讨啊林肯还有尼克松去挑战 Deep State。去挑战影子政府，然后试图从他们手中夺回那个货币发行权啊！就我跟大家解释一下，美联储那个是美元的发行方，这个大家都知道。然后美联储的主席一般那个都是由，就是说游离于政府之外的，他不就是我们可能那个普通人啊，在理解就是说美联储这个机构存在的时候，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的这个的就是这个存在的时候，我们通常会想到什么？就是联想到就是中国国家的央行呐、对吧？国内的央行，其实它那个本质上来说啊，还是有那么一点点不同的。虽然央行它也是那个盗国贼家的私人银行，但是那个作为美国，对，作为美国的那个联邦储备委员会来说啊，它从建立的伊始，成立的伊始啊，它就是一家私人银行，它的股份分散在了全美的大概3000多家的银行当中啊，就是说已经就是通过层层的剥离，层层的股份的转移，找不到这到底这背后是谁在控制这个美联储，到底是谁在发行的美元啊？之前我记得好多年前了吧，大概10多年前了。我看过一本书，然后那个里边写了一句话，我觉得真的是这句话挺那个，说的是罗斯柴尔德家族说的，他说那个只要我控制了货币的发行权，我不在乎是谁在谁来制定这个国家的法律啊。这句话那么就是我们就是看到美国当今社会的这么一个乱局，我们在联想到美联储那个发行的美元，还有和美国国家政府之间争夺的这么一个由来已久的这么一个战争啊，我们就能看得到美国今天的乱局的根源到底在哪里。围绕在任何地方来看啊，美国今天的乱局就是一个自惹的祸，钱自惹的祸。那么我为什么就是说那个要从副总统上边就是副总统这么样的一个存在，最后引出钱的存在来啊？我再给大家解释一下，那个当时，就是我们看到啊，就是那个林肯也好，然后肯尼迪也好，他们就是被刺杀了以后，副总统上台就再也不会去提，再也不敢提，就是说那个去挑战美元的发行地位的这么一种存在，这是第一。就是任何人啊，包括就是美国总统那个，我相信就是在林肯上当选的初期，就是去选举的初期，包括肯尼迪去选举的初期，在一开始都是通过了就是那个 Deep State 的这么一种认可，但是在他们的任职过程当中呢，他们就会发现这样的存在啊，那个对美国人民、对美国的国家、对美国的社会、对美国的自由民主的体制、对美国的宪法，是一种就是存在了巨大的隐患在里边，是一种非常邪恶的存在。他们当了总统以后，才能发现就是其中的根源之所在，其中的盘根错节、关键节点到底在哪里？那么，作为就是那个取得了这样子的那个民意的巅峰的名望的。总统啊，他自然而然会想到了，作为总统一定是为这个国家而负责的，他自然而然会去选择。我们这里用的词是挑战，其实那个我
说到实际情况的话，应该不叫挑战，应该是去收回更加恰当，收回货币的发行权，就是为一个那个美国作为一个独立的主权国家而负责任的。就是那个但凡伟大的总统都会这么去干，包括今天的川普总统。就是我们在那个他的一些行事的过程当中啊，我们也能看得到川普总统或多或少是有这样子动作在里边的。稍后我会跟大家解释。那么那个在这个过程当中啊，就是副总统上来以后就啥都不干，还是以着之前的那一套。那个我们看到今天的彭斯，如果是在当时啊，川普总统被感染了病毒，而且我们那个战友都知道，川普总统被感染的病毒是他体内所含的病毒的数量啊，那个他不是说就是普通的老百姓感染的病毒那么体内的数量那么简单，他是非常非常巨大的一个，就是说，在短时间内，一个就是病毒的密度，然后那个非常的密集的投放的这么一种那个行为之下，才会感染如此数量如此之多的病毒在体内，这是非常恐怖的。那么我们再回想过来，川普总统啊，那个身边都有，就是说世界上这个地球上面，那个最高规格的那个 security，就是那个安全护卫的这个级别嘛，就是说我们不站在他的那个白宫的这么一个主人的角度去想啊，是什么样的力量才能去靠近川普总统，去投放这么样的一个巨量的病毒？首先，之前我们也分析过，可能是那个啊。白宫的幕僚长啊，白宫的幕僚长那个这么的一种行为，但是今天就是前3天那个彭斯总统的不作为，就致使我们再把这事联想到了可能是彭斯总统副总统的这么一个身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到啊，就是美国白宫防疫委员会吧，可以这么理解，白宫防止冠状病毒小组的主席，恰恰是彭斯副总统。那么，彭斯副总统他是在什么时候担任的？就是说，白宫防疫这么一个副主席的，他是在今年的1月29号就已经成立了白宫冠状病毒那个防疫小组了，就是这么一个机构就产生了，是由彭斯那个担任主席的。那么好，我们看到啊，1月29号可以说是非常早的这么一个时候了，但是我们看到没有？作为防疫小组的那个主席啊，彭斯有没有建议说，川普总统就是哎，那个2月份那个1月底赶快关闭国境线，那个怎么样的一系列那个防疫措施做起来？其实他并没有做什么，而且到今天来说，美国疫情那个蔓延了几百万人感染，20-30万人死亡的时候啊，我们又看到了作为白宫防疫主席的防疫小组主席的彭斯副总统，又为美国的疫情的防治防控做了这样的事，就做出了什么样的突出的贡献和那个比较明确有什么就是比较明确的方针啊政策呢？其实我们看到的没有，他只是在12月18号的当天和南希·佩洛西一起打了一针那个疫苗而已，仅此而已。然后那个我们看到的是啊，所有的媒体的指责，所有媒体的那个脏水啊，都给川普总统这么一边倒的给泼啊、那个泼过去了。如果我们不去查资料，我们甚至都不知道，就是美国居然会有一个白宫什么冠状病毒防治这么一个小组的一种存在在里边啊。那我们看到哪怕是武汉啊，武汉它也就是今年的1月23号封的城，那美国在1月29号成立的这么一个防疫小组的话，可以说是非常及时的，但是还能造成今天的这么样的一个感染，那个然后还有美国的 FDA 对吧，和川普总统这么作对对着来，然后彭斯副总统却可以一直置身事外啊，而且他还是小组的主席的这么一种存在，就是主流媒体都把他忘记了的感觉，就是好像没有这么一个小组，没有彭斯这么一个人啊，对吧？
就是说没有对他进行任何的那个批判，反而就是说所有的不对，所有的指责都是对川普总统去的。那我们今天那个结合这个来看啊，好了，再说到那这和钱有什么样的关系呢？那这和林肯总统遇刺和肯尼迪总统遇刺死亡又有什么样的关系呢？我再接着给大家解释啊，给大家解释下去。那我们看到就是说那个从2018年开始，就是说中美那个逐步的进入了贸易战的，就是逐步的走入了贸易战的这么一个一块区域啊。然后这事儿可能就是在那个 Deep State 他们一开始，他们也绝对没有想到那个贸易战能闹到今天，让他们遭受到如此大的损失，这是第一点。就是 CCP 他自己也没想到，他就是以着就是之前那个什么以牙还牙呢，以眼还眼呢，还觉得就是说自己牙齿很硬，那个手段很硬的，那个可以和美国叫板这么一下，没想到就是双方都没有想到，我所指的双方，第一方是 CCP， 第二方是 Deep State， 这里不包含川普总统，因为他一直都在知道他在做什么，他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就是说这双方都没有想到，就是说事态能发展到今天的这个样子。包括就是说，我们看那为什么可以做出这样子的推测呢？昨天晚上文贵先生的那个直播里边也说到了，他真的好难的。就是说，站在文贵先生的这么一个角度上来看啊，他要对那么我们这么多的战友去负责，他说的每一句话都要为爆料革命负责的时候，他一旦预测错了，会有什么样的下场？那对于爆料革命将是遭受到了巨大的信誉上那个声誉上的一种损失。但是我们所看到的是什么？就是说文贵先生一直到今天来说，说的每一句话，说的那个不是预言啊，就是说那个根据情报所做出的推测来说，到今天来它都发生了，而且这些发生的过程呢 ，Deep State 它是绝对是没有想到的。而且我们看到这里所指的 Deep State 它不是一方，而是它我们可以这么去理解 Deep State， 我帮大家理解一下 Deep State， 它可以看作是一个平台，一个组织，一个平台，就是多个组织一个平台，大家就是在这个站在这个美国政府的背后，作为一种影子政府的力量的存在，动用那个金权啊，就是说货币黄金的金，动用自己手上的金权去推动前方的政权为自己所用的这么一种存在，我们可以这么去理解，它不是一个人，它也不是某几个人，它是全世界的这么一窝的人在利用这么样的一个 Deep State 的平台去在各国的背后，而且不仅是美国啊，各世界各国的背后那个做出这么一种那个就是相当于政府幕后的这么一个推手啊，垂帘听政的感觉。因为任何总统任何选举的话，就是之前我们也讲过流水的总统，铁打的影子政府，对于世界各个就是所谓的民选的国家，民选的政府，它都是这么样的一种存在。马克龙上来以后必须要为那个必须要听话，默克尔上来以后必须要听话，包括英国的小黄毛上来他同样要听话，就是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就是说关于那个川普总统是这样一种耿直天真自然的这么一样的一种存在，我觉得啊，就是完全是出乎于绝大部分影子政府 Deep State 的意料之外的。为什么是绝大多数呢？还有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毕竟还有少部分的就是说真正的正义的力量在给川普总统在点赞，在给正义的一方的阵营在点赞。那我们要看到的是，好，说回那个18年的这么一个贸易战啊，再结合到今天来看，任何那个我们结合到就是说CCP 那个中共国，然后美国它的一个经济的支撑到底是什么样，什么样的力量在支撑它的整个经济的盘子？我给大家分析一下，在 CCP 来说，那个 CCP 墙内啊，它是以什么样作为经济支撑的，作为经济支柱的？它是以那个房子啊，那个房子房价作为那个政府就是说整个经济的支柱，带动经济往前发展的这么一个一个力量。就在墙内我们看到的是以房价推动经济的发展，以那个土地财政推动经济的发展。好，那么我们看回美国，
美国的当下的社会，它是以一种什么样的力量在推动它的经济往前发展呢？它是以股市和高科技的杠杆在推动美国社会的经济在往前运行和发展。而且我们看到啊，就是今天的道琼斯指数也好，然后纳斯达克纳指也好，那个所的处于的一个历史高位啊，对吧？就是说，美国股市自从2008年遭受了，就是说那个雷曼兄弟公司那个因为债务危机啊，那个暴雷以后，对吧？引发的一系列金融危机，走到今天，美国股指已经站在了它就是一个不可思议的这么一种那个高度上边。就是说，美国股市的泡沫，我们就可以想象一下，就是说和那个 CCP 的房和 CCP 的房子的泡沫那个。也差不多啊，虽然就是 CCP 的房子的泡沫绝对是高于美国股市的泡沫的。那么我们看到美国就是说，川普总统这4年来啊，他但凡有点什么样的政策想要推行一下，什么建墙呐，然后是和小胖见面，金三胖见面呐，然后各种的这么的，反正就是川普总统在做出任何的重大的，就是说比如说再还有减税呢。这样子的一些政府行为、政府逻辑的背后啊，它的股市就是美国的 deep state，我们会看到，都会以纳斯达克纳指，还有就是道琼斯道指，在绑架川普总统，就是说你敢动，你一动我就跌，然后它就是但凡股市一跌，但是影响到的就是全这么一个生计的问题，然后大不了就是那个就是。Deep State 影子政府就是以这样子的那个一种要挟手段啊，去裹挟和绑架政府，再给就是川普总统那个一直在用，就是说泡沫经济、股市的泡沫经济、资本泡沫，再给川普总统下绊子。我们能看到的是这个，就是说，如果美国股市的下跌、美国股市的暴雷所引发的灾难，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是。国内的房价、墙内的房价一旦暴雷和下跌，是什么样的情况？他们俩可以完全在灾难，就是说，就是造成的金融啊、房价呢、啊、这下跌所造成的灾难，完全是可以划等号的。哎，好的，吉赛，我能听得到我吗？嗯，可以的。嗯，你要不要歇会儿？我们那个来 Hello，Hello，Hello。，Hello。嗯，我可以听到你呢，可以听到般若。哎，等一下啊！OK，你要是听不到我的话，就先退出一下，我再拉你，好吧？OK，般若，你退出一下好吗？好，我退出一下啊，等一下。OK，你头像是正常的，然后，我再拉他一下，不好意思，抱歉啊。好的，我们一边等他，一边来这个，继续这个话题啊。这个好的，啊，好的，我那个好就的，这样。这个关于彭斯是否会从这个背后捅刀子啊，刚刚般若其实已经说了很多啊，就是我们来系统的梳理一下这个事情啊。我们从这个6个方面来解读，然后般若，我们一个个来过，好不好？哎，好的。我先讲，先将这个6个方面来简单说一下啊，就是第一个呢，我们从这个林伍德他今天发的13个这样的推特，这个角度来入手来解读一下，第二个方面呢，就是说从这个12月17日这个彭斯的一个承诺，这个角度来解读一下。第三个角度呢，就是一个疫苗党啊。为什么是疫苗党？他们是注射疫苗，还是接种这个黑魔王的烙印啊？这是我们的第三个角度。那第四个角度呢，就是说彭斯的两张牌，我们知道他有一张牌已经废掉了，那么1月6日的那张牌他会怎么出？这是一个角度啊。那么第五个角度呢，就是说。就是说，1月6日的一个抉择呀，会有一些什么的影响啊，以及一个带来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啊？
这是我们的第五个这个角度。那第六个角度就是我们今天讲的一个重要的话题啊，就是说，如果彭斯背叛了啊，就是真的是从背后捅了刀子啊，那么川普总统他会怎么应对啊？他怎么来解这个局啊？他是否已经布好了一个这样的局中局啊？好的，那我们先从第一个角度来好吗？好的。参考这个英国《喜庄园》的一个报道啊，就说林伍德呢，他在这个圣诞日呢，连续发了13个推特啊，就拷问这个，美国的这个大法官约翰·罗伯茨，以及这个斯蒂芬·布雷耶，还有乔·拜登，以及这个包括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彭斯副总统啊，号召这个美国人民尽快的醒过来呀，从这些危害美国人民的那个罪犯手中呢，夺回自己的国家呀。其实这个指控已经是非常的严重了啊。那么，林伍德又在下面一个推特中说呢，这个彭斯不值得被信任啊。他在这个推特里提了一个这个彭斯是否傲慢并且高傲的对待他人，他有没有他是不是这个保罗·瑞安的好朋友啊？然后那个彭斯的妻子啊，是否参与了其他的那些女人的晚餐？肯定是包括那些民主党啊那些反川的那些人士的那个晚餐啊。那彭斯他究竟在隐瞒什么？那个林伍德呢提到的这个保罗·瑞安呢，我跟大家来稍微的介绍一下他的背景啊。这个人呢，他是一个美国的前众议院的议长啊，他曾经呢呼吁这个川普啊接受这个失败的一个结果啊，并且声称这个美国的这个2020年大选其实已经结束了。那么有趣的是呢，这个人还跟那个多米尼的一个投票系统有关啊。这个多米尼投票系统的这个危机公关主管呢，叫迈克尔·斯蒂尔的，他以前就是这个保罗·瑞安的这个新闻秘书啊。那么这个保罗·瑞安呢，同时还是这个福克斯的董事会的一个成员，所以说大家可以大概理清楚了啊。这个保罗·瑞安这个人呢，他不只是跟政客，他不只是一个前政要啊，他同时还是控制媒体，同时呢还是一个这样的跟多米尼牵扯不清的这么一个角色啊，这是这个人的背景啊。那么林伍德呢，他在另外一个推特中说呢，如果这个拜登啊，或者是那个贺锦丽呢，在这个1月20日上任的话，那将永远不会再有真正的这个美国总统的选举啊，就说他们不会浪费这个时间和金钱来举行另外一场这个欺诈性的选举啊，只会像中共一样啊，指认，就说下一任的领导人是谁。所以说他林伍德再次号召大家，就是说尽快的清醒过来，这些美国的爱国者。者，不要让他们在我们的眼皮子底下这样如此不端的作恶啊！这是我们想要聊的第一个话题啊。好的，首先请班主任来给我们解读一下，好吗？好的，好的，那个 Giselle，那我们看到啊，就是说这个保罗·瑞安对吧？他第一时间就在那儿叫嚣啊，拜登当选了怎么地？然后那个还有一些就是说和多米尼系统他有了那个说不清道不明的一些关系在里边，有牵扯在里边。然后彭斯总统也是和他在里边有牵涉，而且就是说我们看到的，就是林伍德这个律师啊所发的这个推，他就是已经是有所指了，就是说他的潜台词就是我们分析他在说什么，他其实就已经是指出来了，彭斯副总统他不值得信任，就这么一句话说去对吧？就是只是说他用了一些事例，用了一些那个例证来说，哎，那个发生了什么呀？但是他要表达的一个最根本的话术就是彭斯不值得信任。好，再起赛。是这样子的，对，这个林伍德的这个指控真的是非常严厉了啊。那我们来聊，第二个哈，第二个角度就是彭斯的承诺啊。这个非常奇怪的就是，这个美国大选，从那个11月3日开始啊，就是很长的一段时间内啊，这个彭斯他就像一个隐形人一样啊，他什么也没有做，什么也没有说，这个非常的奇怪。那么在12月17日啊，这个，
非常蹊跷的，他就去了这个乔治亚州啊，为两名这个共和党的参议员那个戴维，还有那个凯利啊，就是赢得这个参议院的一个多数席位的连任一个助选啊。那彭斯呢，在这个集会上表示呢，他将和这个川普总统继续战斗啊，直到剔除每张非法选票。那个彭斯在那个集会上说啊，对于你们每个人哈，我都会向你保证啊，随着我们的选举挑战在全美各地法院的一个推进呢，我们将继续战斗，直到计算出每一张合法选票为止啊。这个当时呢，我记得我们战友都是非常激动的，因为这个彭斯总统啊，这个承诺啊，就是已经表明了态度，他会。站在这个川普总统的这一边。那么从12月17日之后的第二天，就发生了一件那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啊。我们稍微晚一点再来那个解释。那先请般若来解读一下这个彭斯他为什么会这个17日会做出一个这样的承诺，好吗？哎，好的，吉飞，就是说刚才集合之前，我给大家分析的这么一个，就是彭斯副总统的种种行为啊，他在这川普总统这4年任期当中，他真的是没有任何的作为，而且就是所有的锅都那个甩给了就是川普总统这么去背，然后他这个承诺，其实在当就是现在来看，完全就是一个笑话，他真的没有做什么，而且就是。再结合我那个之前给大家分析的美国副总统的这么一个存在和 Deep State 这么一种关系啊，深层次的关系，从这个角度上来看的话，其实我们在理解这个事儿的时候啊，那个不能就是说我们不能把彭斯副总统这么一个人或者是一个职位，单纯的理解成某一个有血有肉有思想的人，其实这样子是不对的。就是我们应该去怎么去理解他呢？他就是一个 deep state 安插在这个副总统位置上的一枚棋子而已。他的所有的言，他的所有的行，他们都是就是说背后的 deep state 所控制的。不管他说什么也好，或者是做什么样的也好，其实他不是彭斯本人的有思想、有血有肉的那个彭斯本人，他所做出来的一种正常的反应啊。他绝对是背后的一个提线木，就是有个提线木偶啊，就是说在他背后所指挥着他去啊，哪天做什么，哪个时候发生什么样的，做什么样的一个发声，做什么样的一个表态，他绝对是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就是为什么就是在这场大选当中，我们要坚定不移的，就是我每一个战友啊，他现在都是这么做的。坚定不移的去支持川普总统，去给川普总统点赞。然后我们能看到啊，彭斯总统的那个最大的不同，我给大家对比一下，对比班农，对比那个朱莉安妮，然后对比那个那谁，然后那个福林将军，对吧？就是对比，就是我们就是爆料革命当中耳熟能详的这些那个战友啊。班农呢，朱莉安妮呢，然后那个福林将军呢，对比他们那个，我们就能看到啊，彭斯他就是一个，我们看来好像就是没有灵魂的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啊。就说你不管他班农是吧，大家多不喜欢他，然后他每天都在就是说那个怎么样的，就是为川普总统而发声，为大选而那个而呐喊，对吧？而川普总统的大选而呐喊，但是彭斯压根就没有和他们就是说站在一方，完全是一个就是没有灵魂的那种感觉。哎，到哪天了，就是说，没有，就是没有任何存在感的这么一种存在。他居然这种，而且居然这个位置是美国的副总统，没有任何的存在感，在总统大选当中，那我们能看到的是什么？他背后就是已经被 Deep State 所控制了，就是说他不是说我们就是正常去理解，哎，这么样的一个人，怎么你不支持川普总统呢？其实不是的，他就是一个棋子而已，一枚棋子而已。好的，Giselle。是这样。那我刚刚说到了哈，他17日才刚刚做出这种公开的承诺啊，那18日一转身，他就去接受了这个疫苗的接种啊，而且是对，通过一个这样的电视直播的一个这样的公开的接受这个美国辉瑞公司生产的这个疫苗啊。那么同时接种的疫苗都是哪些人呢？大家一看名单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了啊。那
那个彭斯的两夫妻是12月18日接种的，那12月21日呢是拜登接种啊。那么下周呢就是那个拜登的这个搭档啊，副总统的候选人呢贺锦丽也会这个公开的接种啊。那截至目前呢，美国这些有名有姓的这个政治人物啊，公开接种疫苗的啊，就是包括这个副总统彭斯，以及这个众议院的议长那个南希·佩洛西，以及这个参议院多数党的领袖哈麦康纳尔啊，大家通过这几个人可以看到啊，这批接种疫苗的人都是一个什么样的政治倾向啊？由此呢，我们也可以基本可以。这个推断呢，这个彭斯他也是这个疫苗党的一员啊，也是一个被甘心情愿被打上这个黑魔王烙印的一个食死徒啊。那值得一提的是呢，有记者呢，他曾经在这个17日的一个记者会上，问这个俄罗斯的普京啊，问他是否接种了这个疫苗啊。那普京回答说，根据这个专业的指导意见啊，他现在不属于这个推荐接种疫苗的这个年龄啊，所以说暂时没有接种。对，就是一会儿，就是刚才我不是这边那个信号不好断了嘛，一会儿我再给大家就是从那会儿就是从刚才的话题我继续再聊到疫苗上边，就是把这事儿给它圆过来。好的，Giselle，我们进行下一个话题，对，是的啊，下一点啊。所以说呢，这个目前呢也没有这个任何的，我们也没有听到这个任何的中共高官接管的任何的疫苗啊。所以说，大家对。你看看美国这些人接种疫苗的人，就明白这个是怎么回事了啊。这个里边有什么猫腻的话，等那个般若一会儿来解读啊。好的，我们下面挪到第四个角度哈。第四个角度呢，我来重点讲一讲这个彭斯的两张牌啊。之前那个般若已经提到了，这个根据这个美国宪法的规定呢，这个彭斯他是有权这个拒绝这个非法的一个选举团的结果的，只要他是提前在这个23日之前采取行动，那他可以有权宣布这些有争议的这个摇摆州的一个选举人团的这个投票是无效的啊，从而就是直接的帮助这个川普总统上位啊，但是他没有这么做，就是放弃了这个绝好的一个这样的机会啊，所以说呢，这个基本上啊，就从这个12月23日啊，就标志着这个彭斯这个大反派的一个这样的曝光啊，你也可以说这个。我们之前说这个反派不光是怎么说，自爆啊，对吧？就这个意思啊，就是说，对。是，对，就是这个反，这个大的反派已经开始那个自爆了啊。那么关于这点呢，这个我们这个川我们这个般若已经解释过了，那我们直接挪到这个第五个角度啊。第五个角度就是1月6日啊，这个。彭斯还有一张牌啊，他是继续这样的自爆呢，还是一个这样的弃暗投明啊？我来跟大家这样一起来探讨一下这个话题啊。那么刚刚这个我们般若也跟大家介绍了一下这个彭斯的他。这个行为他其实已经违宪了啊，那根据他的这个行为呢，已经有律师呢对他进行了一个起诉啊。那目前我们不知道这个进展如何，但是呢这个诉讼肯定是要进行下去的啊。这个根据这个根据这个美国宪法第二条啊，这个。总统选举人呢，必须由这个各州以这个州立法机关的一个规定的方式任命啊。这个每个州呢，应该以他的这个立法机关呢指示的这个方式啊，任命这个选举人啊。所以说这些宪法呢，都是这么要求的。但是呢，彭斯呢，他没有履行他自己的职责，没有这个主持一个这样的根据宪法来主持这样的他该做的这么一个行使他该行使的这个权利啊。对。对，我们这个喜马拉雅的文雅战友啊，他也在这个金柚子上发了一个文章，就是12月24日啊，根据这个宪法律师那个 Evan 那个 Reiklin 的一个推文，这个律师认为呢，由于这个彭斯副总统没有否决这6个摇摆州的一个确认票，根据这个宪法第二章。
第一节、第二条、第十四条修正案呢平等保护条款啊，那第五修正案正当程序条款呢，这个彭斯副总统已经违宪了，这个律师呢他还转推了这个包括12月23日这个彭斯没有行使他的这个职权的这么一个推特，然后这个Rick Lin 他的推文呢，又说了一个1月6日彭斯的第二张牌呢，正在进行啊，不过这个接下来还有这个十几天的时间啊，还会发生很多事情。那么这个稍后呢可能会有一些计划会出来啊，因为这是一个整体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政府战略嘛。那么既然这个像那个拜登他那个阵营啊已经出招了，那川普团队肯定也有接招嘛，也有他自己的一个应对的一个方案啊。至于呢具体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方案呢，他没有具体的说，但是呢应该是这个律师呢他是支持一个人事组合啊，包括这个林伍德律师，他作为一个这样的司法部长啊，然后这个鲍威尔律师呢，作为一个特别的检察官包括这个福林将军呢，取代那个谁成为这个白宫的一个幕僚长啊，都是一个非常的一个好的一个人事组合。其实我们看看这些人事变化，也会深深的理解这个川普总统真的是不容易的。从他身边的那个 CIA、FBI 那个司法部长啊，凡是能数得上名字的那些头头啊，基本上都是背叛了他，包括最后的这个彭斯总统也不能幸免啊。所以说，这对他来讲真的是一个挑战。那我们接下来还会详细的解读一下那个川普总统他的一个应对的方案以及一个破局的方案啊。那么这个律师的，我刚刚说的这个伊万的律师呢，他的推特还有一条非常重要的，我跟大家来提一下啊。他在一条推特上说，国家计划将在今天发布啊，数字士兵，大家留意一下这个字啊，数字士兵啊，就是指的是就是社交平台这个发推发帖的爱国者啊。说起来，我们这些爆料革命的战友也是一个数字士兵啊，也是这样的，在那个推特上这个爱国者啊，我们不只是爱中国，还是爱美国啊。那么，这个律师呢，他在推特上号召大家哈，为这个他们的电子设备和这个自己做好一个准备啊，因为在接下来的十几天里，我们将为生命而战啊。那由此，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嗅到一些什么的不一样的意味呢？一会儿我们来这个讨论一下啊。好的，班主。好的，李赛。那个，我们看到啊，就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包括这两天过节啊，那个就是川普总统他是回到了自己的俱乐部，对吧？马尔拉哥去过节了嘛，然后那个朱莉安妮也跟着川普总统这么一块去了。然后我们能看到的是，就是在整个过程当中啊，就是感觉不到川普总统有任何的，就是说啊，那个面对大选的压力啊，面对这么多那个就是说不利于他的，就当下不利于他的这么样的一种环境，他都我们看到是没有任何的压力在里边的，这是从川普总统那个身上看不出来的。那我们就由此也可以做出合理的推测，就是说川普总统他所有的就是一切的乱局，他在选举之初选举之前就已经那个预料到会有那个今天的这些景象，而且就是能预料到，那么就能做出那个相应的一些应对的措施。我相信啊，就是之前早就对此就是排兵布阵，那个一步一步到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儿，他已经就是有了全盘的那个战略战术在里边。我觉得就是说我们由此呢就能看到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啊，吉赛尔。然后再说回那个，如果是彭斯那个背叛，那么我们也看到啊，就是说刚才也提到彭斯的背叛呢，我们不能把它理解为单纯的个人的背叛的这么一种个人行为啊，他其实他背后彭斯所代表的就是那个，如果产生了背叛，那么就是说他自己的 deep state
这么的一种那个操纵和操控的行为，他只是做出了棋子该做的这样子的一些行为在里边。那个对于就是彭斯的背叛，我们就是其实对于行为的本身，我们不用去过度的解读，因为就是如果是 deep state 安插的，他必然会这么做，就这么简单。但是如那个这样子的话，我相信川普总统站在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啊，包括就是一次一次的事件。都为川普总统就是敲响了警钟，应该相信谁和不应该相信谁，应该接近谁和应该远离谁。我相信川普总统他自己心里边是有杆秤的，所以说就是即使那个彭斯到时候1月6号吧宣布那个拜登乔拜登当选，我也觉得不奇怪，因为我们那个之前已经做过猜测嘛，对吧？也猜测就是说1月6号彭斯会直接宣布啊，那个乔拜登当选了。然后这么一个，那我相信川普总统也会有他那个之前的他的一些应对啊。那我接着就是说回来，就是说川普依着这一点，我先暂停到这儿，就是依着这一点来看，我们就去想川普总统会有些什么样的应对在里边，这几年他做了些什么，包括班农呢，包括那个就是那个谁，那个福林将军啊，他们所代表的是什么样的一种力量？再给川普总统点赞，我接着跟大家分析啊。刚才就是说到了那个，就是美国的股市和中国的楼市，对吧？这么样的就是巨大的泡沫在里边。川普总统之所以在那个减税啊，就是在那个贸易战期间，他蹑手蹑脚的，都是因为就是说美国的股市的泡沫非常非常的巨大，他不敢去触碰这么一个事儿。就是说正面的和影子政府去那个交战啊，因为对美国经济、对美国老百姓的伤害实在是太大了，而且在当时来说，那个在当时来说啊，就是说那个如果川普总统正面和影子政府那个开战的话，对于两国来说，就是对于那个中国和美国来说，都是在经济上会造成一种巨大的伤害，因为他的好多什么那个退役军人养老金。退役的军人养老基金啊，然后那个就是说，好多大学里边的基金啊，都是投资到了 CCP 的那边去。就是一旦开战，就是一旦就是说金，就是不是经济啊，是金融一旦开战的时候，我们看到的完全不会是今天这么一种，就是说想要制裁 CCP 的银行就立马可以下笔签字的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就是能今天去制裁 CCP 的银行，就证明说，就是之前这4年当中，已经是做足了充分的功课和准备，可以签那个字去制裁，因为自己这边已经做到了就是万无一失的这么样的一种准备啊。要不然不是说制裁就那么简单的，他会就是一定会把就是说美国本土的，就是本地的纳指和那个道指拖进一个，就是拖进到一个更深层次的泥潭里边去，那个有可能就是爆发那个。更大的金融危机啊，就是甚至超过2008年的金融危机，这么样的一种反应啊，就是今天能去制裁，证明说已经可以全身而退了，就是我们能看到的。那么再分析，就是那个就是说啊，还是说回钱上边来啊，就是川普总统那个为什么就是说他我们一直在说的正义力量，那个正义力量呢，然后那个Deep State 呢，那个沼泽地呢，它代表的是什么？其实，从二战以后啊，就是说从二战以后，雅尔塔会议，然后那个布林顿森林体系破裂以后，整个二战以后的，就是说那个他的不管是政治格局、经济格局，就已经那个在这些会议上做了那个规划。尤其是雅尔塔会议啊，雅尔塔会议以后呢，那个之后不久，那个小罗斯福总统啊，就那个病逝在了任上。脑淤血就死在了任上嘛，然后那个继任者是那个杜鲁门总统，上来以后，就那个应运而生了好多就是什么什么联合国啊这样的一些组织才应运而生的，它的根本的一个基础就是那个当时的雅尔塔会议所定下来的二战以后的全世界的格局的这么一个基调。那么我们看到就是说，美苏的冷战。然后包括就是说那个 CCP 的融入加入 WTO，然后那个经济这几年取得了那么巨大的进步啊，都是在这个体系的框架范围之内所既定下来的。而且我们还要看到是什么？一个是日本，就是说日本作为这个地球上啊那个唯一被原子弹炸过的国家，而且炸了2次。那个广岛和长崎扔了2颗原子弹下去，一颗小男孩，一颗胖子。然后就是我们还能看到，就是为什么它的经济可以
经济和科技实力，一跃又能成为世界顶尖的这么样的一种存在，完全是离不开美国的背后的金融华尔街的这么样的一种那个深深的支持在里边，而且这种支持，而且这样子的支持，也是围绕着二战以后的雅尔塔体系所建立起来的一个规则。日本它是一个被选定的国家，一个被选定的这么样的一种存在。那么我们到今天来看。就是说，为什么 CCP 可以和 Deep State 勾连、苟合，然后那个狼狈为奸走到一起？因为他们的利益诉求是一致的。首先，我们看到的是 Deep State 在那个美国的华尔街，它能控制钱，它能控制那个，就是说某一段时间能控制军队，某一段时间能控制某些位总统啊。但是它完全做不到，说是那个把就是美国政局100%的牢牢的控制在手中，总有那么一，就是说会产生那么一两个、两三个伟大的总统，然后去挑战他，然后去试图把那个Deep State 给他挖出来啊，这样子的一种存在总会有。就像那个斯诺登，不是斯诺登，那个谁，还有个组织，前两天我们还说过的，记得忘了，Q 吗？不是 Q 那个。说是要赦免他哦，对，阿桑奥奇对桑吧？奇，那对。个对，一念天堂真有提醒。说到阿桑奇啊，他在视频里边他就说过，近50年来那个全世界的所谓的恐怖主义，所谓的那些战争，所谓的那些贫穷和饥饿，所谓的那些人道主义灾难的产生，其实都是背后影子政府所造成的。近50年来，这是阿桑奇那个在里边说过的。他说，你如果把这些事情公之于众的话，那个绝对是，就是普通民众就会觉得自己是活在另外一个世界里边的感觉对，啊。所以他们要控制媒体，对。对，然后就是说，根据这么一些来啊，就是说，Deep State 它是不能做到100%的掌控美国政局、掌控美国的这么样那个，总有一两个像川普总统这么就是在计划以外的。计划以非外的主总流统总是，统。对非主流总统的产生，然后去又要想就是带领人类，带领美国，就是去，走到一个平民主义。其实平民主义是什么？我这里再给大家翻译一下，平民主义它所代表的就是一种右派的自由保守主义，就叫做平民主义。它就是说，有，就是最基本的是什么？就是日拱一卒，不期速成，然后就是老有所得，老有所养这么一种状态。他不会像左派、像 CCP、像共产主义那样子去谋求杀富济贫，然后给富人加无穷多的税，然后去那个用富人的那个劫富济贫，又来去补贴到穷人，免费给穷人躺在被窝里边都能接到政府的救济和福利。左派想的就是这么一套。但是右派保守自由主义就是平民主义的这一套，哎，吉赛尔。好的，般若哈，因为我们还有个重要的话题没有聊，所以呢，我打断一下好，哈，这个，我想跟大家探讨一下这个，如果这个彭好的，斯先他把在，它聊，对，如果彭斯他在1月6日真的叛变呢，他第二张牌又这样的，不给那个川普的话，那个川普。怎么破局啊？这个川普总统他是否已经提前布好了一个局中局啊？这是我想跟大家聊的一个话题啊。那么，从这个川普上台呢，我觉得啊，这就意味着这是一个挑战这个影子政府的一个力量已经开始行动了啊。就说这股力量呢，他要完成这个林肯总统以及这个肯尼迪总统一直想做没有做成的事情，那么。我们也知道，所谓的那个 deep state 也好，影子政府也好啊，它也不是铁板一块的啊，也是存在着一些这样的利益分歧的。那么由此呢，就是影子政府里是不是也有一部分人在支持这个川普总统啊？因为从川普总统这么不可思议的上台啊，从2016年那个胜选啊，就已对，经不可可思以议，意料之外，计划以外的非主流。对，是一个这样的非主流的总统，一个非职业的一个政客，然后一个这样的，总而言之，看起来都不像一个政客的这么一个人上台啊。他本身的上台就是一个奇迹，难道是因为
真的只是巧合吗？还是一个机缘凑巧吗？我不这么觉得啊。你从这个希拉里的反应就可以看出来啊，因为希拉里已经是胜券在握的。那么，川普的上台本身，他就也许就是背后有力量在推动他。那推动他上台的一个前提，一个背景就是说，要来完成一个前两任这个林肯和肯尼迪没有完成的这么一个事情啊，就是要来一次这个权力的大洗牌。因为权力的大洗牌之后呢，也会带来一个财富的一个重新的分配啊。这个财富它重新分配的话，也许会更健康一些，就是说大家赚的钱会更心安一些。因为之前的那个沼泽地已经太黑暗、太邪恶了，所以说呢，也许在里边会有一股这样的力量啊，在推动这个事情啊，这是我的第一个设想啊。所以说呢，我觉得呢，这个是一个川普呢，他来做这来应对今天的这个局面的一个前提啊。我认为他是之前就已经布好了局，从他这个2018年的那些关于这个网络的一个立法呀，以及这个贸易战啊，各种这样的行动哈，他真的是一步一步，我们现在往回看，绝对是一步一步的在往他的这个目标在推进啊，而且他在最近今年包括之前的前几个月一直在说这个排干沼泽。已经把他的这个历史的这个使命啊，已经摆到了一个这样的台前了。那么，如果我们回过头来讲啊，谁都知道这个沼泽有多深，有影响有多广。他既然能够提出这个理念的话，一定是有背后的力量是在支持的。那么，这是我的第二个推断啊。那第三个推断呢，就是说啊，刚刚我提醒大家留意一下这个律师的推断啊，就是说数字士兵已经就位了啊，那配合之前的这个网络的一个反击战啊，还有这个我们这个数字士兵的这个概念的提出，基本上我们可以推测到这个社交媒体的这个一个全方位的一个这样的舆论反击战啊，已经就位了啊，这个在接下来这十几天里啊，我们应该会可以看到一些具体的行动啊，请大家留意一下，这是我的第三个推测啊。那么第四个推测呢，就是说，我们也知道川普总统他连任与他这个就是说，净化他周围的这个美国的这个社会包括政治、经济、文化。整个他是离不开的，他连任也是为了做一个这样的事情。那么他做这些事情呢，也有助于他这样的连任。我们也看到他身边的很多重要的职位都已经替换上了他那个信得过的人啊，全是那个鹰派的这么一个历程啊。你看一下，从那个国防部到 CIA、FBI 到一系列的这个排干这些沼泽的一些行为啊，那也可以看出他一直都在这样的排兵的布局啊。那包括这次的这个国防安全法的法案和这个救济法案呢，大家也都看见了啊，就是其实，在国会呢都是一个高票通过的啊。但那些法案我们昨天也解读了啊，里面埋着那个地雷啊，而且这些法案很明显不是为了这个美国的民众啊，还是为了一些少数的那个利益群体啊。我相信这个新闻大家都知道了，所以我就在这里不解读了。那么接下来的未来的日子啊，川普会怎么做呢？那川普连任也是为了继续做推进这件事情啊。所以说呢，现在为什么他在很多方面还持这个保守呢？包括这个彭斯这个林伍德已经这样的非常的那个严厉的指责这个彭斯副总统呢，以及这个林伍德是个律师啊，大家别忘了，还有那个朱利安尼也在这个质疑这个彭斯。大家想如果是律师的话，他手里没有证据的话，他是绝对不敢这么说的，因为他说这些话，他是要负法律责任的。那么，他们拥有这个，绝对是拥有彭斯的一些这样的证据的啊，所以他们才敢这么说。既然有证据，为什么没有采取行动呢？我觉得我个人觉得还是在给他1月6日一个选择的一个机会啊，包括那个。我觉得不只是彭斯包括其他的那些沼泽生物或者是与沼泽有关系的那些人我觉得那个
川普的团队这一方呢，还是在用这种敲打一个策略，让他们给他们一次选择的机会。你是继续一条路走到黑，还是就是这样的弃恶从善啊？因为总统他是有这个赦免权的嘛，就说你有时候你要权衡一下利弊啊，尽量减少这个社会动荡嘛，就说哪怕你有罪证哈、啊，我也可以赦免你啊，这是我觉得这是一个、我的另外一个推测啊。那么，大家可能也听到了一个新闻啊，就是据说在1月6日那天呢，去华盛顿的人啊可能会超过150万，而且这些人呢都是带着枪去的。我想提醒一下大家，这意味着什么啊？虽然我们经常说这个美国是一个三权分立的啊，立法、司法、行政啊，司法独立啊，其实大家呢可能没有意识到，其实美国还是有第四权和第五权的啊。其实第四权就是媒体嘛，这个我们已经深刻的领会到了这个媒体它的权力有多大哈、啊，它对这个控制公众的舆论啊，它对控制整个民意以及这个给些民众长时间的洗脑啊，对这个整个美国社会带来的这种危害啊，真的是非常恐怖啊，我们已经深深的意识到了。那么第五种权利呢，其实就是一个拥枪权啊。为什么这个川普总统他一直跟这个美国步枪协会是关系非常好的，而且是也坚决的就是捍卫这个民众有拥枪的这个权利啊。这个其实拥枪权呢就是一个民众监督政府的一个最有力的力量啊。你这个美国政府如果腐败的话，你这3.25亿的民众，他是可以拿着枪来推翻你这个政府的。别忘了啊，美国建国当时的时候就说就是你这个骑着马拿着步枪这样的打下来的一个这样的打下来的这么一个政权哈、啊、所以说这个第五权是非常重要的。那第五权很可能就会在1月6日起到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这样的推动的力量啊。所以说我在这里觉得呢，我对川普总统是非常有信心的。我觉得1月6日就算是彭斯总统反水啊，这个也会出现一个非常的戏剧性的一个这样的反转啊，就是让我们拭目以待啊。好的，班若。好的，吉赛尔，我再接着讲我刚才那个然后其实我最终也会讲到这个上面来。那个然后啊，就是说那个我们看到的就是美国的房产和还有那就是美国的股市和国内的房产，它是一种样的存在。那最后不管是和平也好，还和平要发展经济也好，还是战争要那个以战的方式那个推动经济也好，走出那个经济泥潭也好，其实都离不开一个钳子。包括一战的或者是二战那个任何一场战争，我们在背后都能看到，就是说一战和二战的背后都能看到美国 deep state 就是那个的这么一种势力的介入啊，都深深的影响了到今天的这么一个政治格局和世界的格局。那我们再回到今天的这样子的来看，就是 deep state 做了这么些的工作，然后它是到底是为了一个什么样的呢？还是为了一个钳子？然后再说，就是说那个我们看到疫苗，然后病毒，我们能想到什么？就是说在墙内来说啊，在墙内来说，如果我们战友去设想一下，我们就是把自己设想成 deep， 就自己就是 deep state 这么样的一种存在，以一种上帝视角来看待今天整个世界的整个地球整个世界的这么样的一种格局。其实我们在如果是以上帝视角来看的话，我们眼中不会有共产主义，也不会有资本主义，没有主义的区别，只有利益还有没有利益的区别。那么我们来看到啊，就是说如果是那个墙内倚着就是说病毒的原因，倚着病毒的那个扩散啊怎么样的强行的闭关锁国，然后会造成就是老百姓的就是说在温水煮青蛙，慢慢的就适应了，哎，就是又来到那个计划经济，又来到了这么样的一种闭关锁国的一种状态。他就是说
这样子的一种过程，老百姓墙内的老百姓会觉得是理所应当的，是该的，因为就是在病毒在疫情面前，大家都觉得命比较重要了，关起来的，反正病毒都是什么墙外的海鲜啊，对吧？怎么样的传入进来的？那么以这个理由来再进行下一步的闭关锁国，这个理由真的是太好了。就是其一，在墙内来看的，然后其二，在那个世界范围内来看，民主国家来看，尤其是美国，我们看到的是疫情造成了那么大规模的人数的一个感染，然后那么大规模的那个美国几十万人的一个死亡啊，他对于疫苗的渴求，对于疫苗的渴求的话，就比任何国家都要来得更加的强烈，而且美国还是整个世界的这么一种就是经济的龙头、火车头的这样子一种存在，它对于疫苗的渴求是非常那个巨大的。那我们看到，就是现在以着现在的那个局势来看，唯有疫苗，好像是主流媒体的口中啊、眼中啊，包括就是彭斯，包括那个南希·佩洛西他们所做出的一系列给疫苗点赞、给疫苗站台的这样子一种行为，就好像是唯有疫苗才能拯救当今的世界、当今的美国、当今的整个全球经济，只有疫苗。那么我们就看到，美国当时一战、二战是巨大的军工企业啊，就是军工企业呢，导弹呐、那个，然后飞机、大炮、坦克呢，这样子的企业发了巨大的财。那么我们看到现在是什么时候？现在也是战争状态，现在是第三次世界大战。那么以这就是说这样子的一种思维，在这个过程当中，什么样的企业、什么样的那个相关的公司会在里边赚得盆满钵满？那就是生产药品和生产疫苗的企业。我们看到就是大胡子医生啊，就是那个泽连科医生的那个推特被关，因为他一直是在主导那个，他是一个非常有影响力的医生啊，美国好多粉丝呢，那个，然后他的推特被封，对吧？那个为什么封？因为他一直在强调那个廉价的、好使的羟氯喹，那个是作为就是那个新冠的主要治疗的手段啊。那我们再看到台湾那个。台湾的药厂排名世界第二大的那个治疗，就是说那个生产姜绿葵的这么一个药厂的爆炸，我们能想到什么？我们结合就是现在那个所这些政客在为疫苗所站台的时候，我们就能看到这场战争，他们想通过疫苗还有那个病毒这么的来大发战争财。那现在已经不是说大炮、飞机、坦克的时代了，现在真的是疫苗的时代。而且是疫苗要打的话，你看全球那么多人，70亿人，要是人手2支疫苗，会造成什么样的一种后果？那是多大的财富啊，对吧？所以说，我们不难看出来，就是真正背后的主导还是一个钱字。如果哪天就是说那个我们看到就是说。一代疫苗打了以后不起作用，它因为它的病毒又更新到了二代，那是不是又意味着二代疫苗就要又要跟上，三代病毒来了以后，三代疫苗又要跟上呢？那就是可能就是后面所要面对的这么样的一种情况。所以就是回到今天的副总统彭斯，回到今天的整个疫苗，整个这样子的一个来看，以上帝视角、以 Deep State 的视角来看的话，那么我们能看到的就是。不管什么样的主义，我们现在已经每一个人都身处于战争当中，唯一好使的还是羟氯喹，唯一那个他们就是 Deep State 还有 CCP 那个想大发战争财、国难财，然后那个人道主义灾难财，他是用什么样的手段？他是用疫苗，他是用那个病毒。那么就是在疫苗和病毒面前。CCP 可以重走闭关锁国，可以重走文革的老路，可以重走计划经济的老路，一直他们一直想干的，对吧？然后那个 Deep State 这边又可以通过病毒和疫苗那个大发横财，深深的捞一把。那在这个点上，就是说他们之间又达成了一种高度的共识和默契，又走到了一起，这是我们看到的。所以说，在这次过程当中，为什么那么蹊跷的？那个出来以后，国内的经济不行了啊，那是疫苗干的啊，那是病毒干的。我们要需要疫苗，需要闭关。外国大选，你看美国大选被搞得这么乱，那个不去现场投票，要邮寄选票，对吧？然后要用多米尼系统网络投票，为什么？因为有病毒。就是说，病毒给不管是给 CCP 那个闭关锁国找到了一个最好的借口，还是给那个美国大选的就是乱局找到了一个最好的切入点。他们真的是太完美了，这次布局来看的话，但是意料之外的有两个是他们意料之外的点。第一个意料之外就是非主流总统川普，
第二个意料之外就是我们爆料革命，对，在就是说我们的不妥就是协，川变普量，总统的不妥协，这是他们意料之外的。就是如果是没有这两支力量的话，我们可以想象今天的世界会是怎么样的一种一种状态，一种那个存在。好的，Giselle，我就分享到这儿。整个故事就是这么的一种故事，就是从一战、二战，他们一直在用这种方式，就是来深深的控制着世界。不管是那个每一场战争、每一种地区冲突、每一种恐怖主义的背后，都离不开一个"钳子"的支持，背后都是 CCP，背后都是 Deep State 这么一种行为。你说的太好了。其实对，真的是哈，这个，因为存在这两个变量啊，在人选方面呢，第一横空出世了一个爆料革命啊，对，第二就是横空出世了一个这样的非主流的总统啊，不是一个职业政客，为什么不是一个职业政客？因为职业政客他都是代表他背后的那些那个利益集团的啊。这是人事方面的一个两个变量，还有其他的两个变量啊，一个就是这个病毒，病毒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变量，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香港运动啊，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们郭先生说的那个灭共的三道门嘛，就是那三个变对，量啊，所以说就是因为这些就造成了一个这样的天时。地利人和，然后一个彻底消灭这个 CCP 对，和这个彻底这个我不能说是排干沼泽嘛，就是一个净化沼泽的这么一个契机啊。所以说我对川普必胜是信心满满的啊。然后呢，也对对对。号召大家，也号召大家呢，在接下来的这个。数字就是数字士兵这个行动方面啊，积极的配合一下啊，就是我们积极的在这个社交媒体上继续的这个传播真相啊，我觉得好消息会继续不断的啊。好的，般若。哎，好的，Giselle，就是我今天我们看到啊，就是留言区来了好多不速之客是吧？在这里聊得很热闹。其实我觉得啊，就是说那个甭管是五毛也好，六毛、七毛、八毛也好，来到这儿以后啊，我觉得就别吵别闹，好好的听听我们在讲什么，听听我们在说的有没有道理。因为这些东西我们在说的这些东西啊，那个你们就是那个治国理政呐，对吧？你们的那个学习强国呢？是不会教给你们的，而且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就是说，我们也很同情你们，因为我就是说，如果这么去想啊，不知道你们身在何方，不知道你们背后有没有一杆刺刀，对吧？一把枪在指着你们去做这些那个做这些事儿，说这些违心的话，其实我们是不知道的。但是来到这儿以后，我觉得就是不管从知识面也好，不管从拓展你们个人的那个眼界和角度上边来好也好啊。我觉得对于你们的都是有或多或少应该是有所帮助的，不是说那个我来到这儿一定要就是你赞同我们的观点，你去给我们点赞是没必要的。你们有你们的难处，然后我们再做我们的事情，对吧？就这么简单。所以说很多时候啊，就是说那个和五毛吵架，其实我反过来看啊，我就是我很同情就是这些人呢，因为被洗脑洗得太深了，而且不知道他们现在是不是被某些就是强权所被控制着啊，有些不那个位于生计、位于生活所来就是说那个说一些违心的话，做一些违心的举动，其实我们是很同情这些人的。据说很多五毛是监狱里的犯人啊。对对对，真的是这样子的。所以说，甭管来这儿，就是说战友们也就是那个以一种开放的心态吧，那个甭管他们说什么，没必要的，因为你不知道他们背后是怎么样的一种存在，是吧？那个我是这么觉得的。而且来到这儿以后，即使他们就是说键盘侠嘛，对吧？嘴上这么在攻击我们，但是可能心里边他们未必真实是这么想的。是吧，Giselle？对，我们剩下时间跟观众聊聊天吧。对对对，今天给大家讲了一个好长的故事，挺棒的，尤其是分析这个彭斯那一段
这个真的是非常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对，都说什么欢迎了？大都家在连吵，线啊。对，都在吵架吗？都没有这正常的留言吵架的就不回你们了啊。公司公司，对，今天聊的就是公司。咱可以预测一下，这个1月6日会有哪些这个精彩的反转呢？对，1月6号，我觉得还是很正常，就是说主流媒体大肆的曝光啊，那个拜登当选啦，然后那什么啊，然后就是那谁副总统彭斯反水啦，是吧？应该是这样子的一种。然后为什么就是我会分析到就是1月6号彭斯会反水，因为啊，就是说如果那个其实我们看到的，我们所说的就是彭斯在12月23号那天不作为，是吧？什么都没做，不作为。其实那个在12月23号那天啊，彭斯的不作为就是一种作为，对吧？你在，就是他的态度就是一种不作为。那意着这一点，就是说很明显的，就我们就能看到1月6号他会做什么，因为他原来本可以做什么的时候，他都没做。1月23号但是，啊，就是6号的时候，他更不会做什么。这个取决于吧。我觉得这个林伍德律师跟那个朱利安尼都已经在敲打他了，肯定是有证据的，有犯罪证据的。还是取决于，我觉得彭斯还是有一个选择的机会的啊。就是如对，果他想还说是的，有时间给他做选择的。对他如果真的是有一点正义良心，或者是有一点点作为一个人的一个最基本的那种，那个在里边的话呢，他可能会做出一个正确的选择，这样的话事情就会简单很多。但对。如果他被这个背后的力量控制得太那个了啊，非要这样的一条道走到黑的话，那可能会，我这个很难想象这个150万拿着枪的人去那个华盛顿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啊？这个，对，红脖子骑着哈雷是吧？然后拿着枪去保护川普总统。对，而且我觉得在这个关键的时刻，我相信川普团队他在这个媒体突破方面也会有一些进展啊，包括他刚刚那个律师所说的这个数字士兵究竟会怎么样的行动啊，我非常好奇，难道是拿下这个社交媒体吗？这个有点困难，但是也对。不排除啊，我觉得然后这我些们是看到啊，就是还有就是那个，比如说，像之前的麦康奈尔，对吧？就是直接作为共和党那个多数党领袖啊，跳出来反水的，跳出来给那个点赞的，给拜登点赞的。然后彭斯就是不阴不阳的，是吧？17号说一套，然后18号跑去打疫苗，做疫苗党是吧？然后给这些疫苗站台。我们看到的是什么？其实看到的就是一种，就是从人性上边来分析一下，从人性上边来分析一下，就是麦康奈尔和彭斯的这两种行为啊，是什么样的行为？它是一种就是说，真小人和伪君子的一种存在，是吧？麦康奈尔就是我们可以说他是真小人嘛，哎呀，我就反水了，我就是那个被渗透了。那个直接跳出来是吧？给拜登点赞的，然后那个彭斯呢，就是在表现的扭扭捏捏是吧？然后说一套做一套的这么样的一个，就有点像岳不群那种那个伪君子是吧？真小人和伪君子的区别。这位战友说，路德视频说过有可能去 CNN 直播，然后，哎，对，那挺好呀。川大侠100%连任，对，对，百十分一月之一二十千。号的军事行动，太赞了。对，就是有可能是有军事行动的。为什么？就是好，刚才分析了一下，就是说是站在川普总统身边的是一些什么样的力量、什么样的人呢？我们看到是班农是吧？是朱利安尼，然后是那个福林将军这么样的一种存在。而且就是美国的五大军种吧，已经有四大是那个好像是宣誓了，就是效忠总统，那个效忠川普总统这么一个，就是说，其实不是效忠川普总统，他们效忠的是宪法，因为川普总统一直就是那个说的是大选为先，为先，就是已经大家都看得很清楚了，而且就是我们能看到一个动作是什么？那个五角大楼，对吧？五角大楼是拒绝了拜登的那个过渡团队，就是的一个交接的这么样的一种行为嘛，拒绝和拜登团队去进行交接，那我们就能看得到。
军方的态度是很明确的，就是在维护宪法的权威，就是在维护总统的权威，这没什么不对的。嗯，是的，嗯，别忘了还有这个太空军啊，这个，对，我们向上看是吧？就在向上看，还有太空是军。的，嗯，啊，对，彭斯打的疫苗有可能是表演性的啊，这个对，这就个是完全谁不知道可他能，打的是疫苗还是葡萄糖是吧？还是对，生理我盐觉得水？彭，我觉得彭斯也许会是一个变数啊，这个，取决于，也许是一个变数，对，嗯。就是说，他们就是这场大选当中啊，我们就能看到，就是川普总统所代表的正义的力量，一直在不遗余力的维护的是什么？不是说我一定是维护川普总统继，就是成为46届总统这么样的一个行为啊，就是他们一直在维护的是宪法的权威，维护美国就是自由民主的这么样的一种精神啊。因为你看，川普总统7400万人的这么样的一种民意，已经是说明了一切了。林伍德公开说，休斯是美国人民的叛徒，对呀，啊，彭斯是美国人民的叛徒，是，对，就是说，我们作为老百姓来说，说回疫苗啊，永远不知道，即使他们在那个电视面前，就是说现场表演打疫苗，是吧？我们哪知道他们打的是疫苗还是葡萄糖？所以说，反我正个普人觉京不得，敢打，对，对，反正普京是不敢打。他对，说普京是不敢不打适的，合他这个年龄段的人，是吧？对呀、不啊，因在为那中个共接高种官范也围没之人内。打呀，对，对，好哎，了，好我的，们有吉时赛尔，间时了，间，本人大家好，这里是即时评，我是主持人 Giselle，我搭档是般若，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收听我们的节目啊，我们的节目是每天的北京时间的晚上7点。悉尼时间的晚上10点钟，欢迎大家准时收听收看啊！欢迎大家给我们点赞，欢迎大家给我们转发，战友们的支持就是我们最大的动力啊！非常感谢大家啊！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好的，大家再见，晚安。晚安。